伫礼拜开始的大声，咱先用一段时间来安静咱的心，伫上帝的面头前来闭万心敬拜上帝。头一项想要邀请大家，今仔日特别为着咱的心来祈祷，互咱的心会当伫上帝的面前来安静，受到上帝来拍开，会当来领受上帝的话语。今仔日特别邀请大家，第一项先为着咱家己的心，会当闭万遍来听上帝的话语来祈祷。亲爱的主，你是监察人的心的上帝。主，阮的一举一动，特别是阮的心思意念，你拢清楚知。主，伫即个礼拜的开始的大声，主，阮要先恳求你来清气阮的内心，嘛特别，互阮的内心通有拍开来领受上帝的话语，互你的话语会当对阮的心讲话，会当互阮的目睭通看出你律法的奇妙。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第二项，伫准备礼拜的大声，因为今仔日的经文，耶稣有提醒咱每一个人，当咱伫这段前要献礼物的时，若是有想到你的兄弟也是姊妹对你有不满，就将礼物放下，先去甲伊和好，然后再来献礼物，是今仔日的经文耶稣的提醒。所以伫这个时阵嘛，希望大家会当用一段时间，伫心内面来想你所听，也是你所有怨恨的兄弟姊妹，替伊佮替你的关系来祈祷，互咱会当伫上帝的面头前好好做伙来敬拜。这时，请咱替咱的兄弟甲姊妹来祈祷。亲爱的主，阮伫恁的面头前，毋是只有独一个人在敬拜，阮是诚做一个信仰的群体，做伙伫你的面头前来敲找你的旨意。主，你知影阮人软正，阮常常有关系顶面来互相伤害，直到阮无法度好好的迄个时刻。主，你确实假是。伫即种的情形，阮无法度诚心来到你的面头前来敬拜。主，恳求你特别先赦免，先清起阮和阮的兄弟甲姊妹之间的关系，所以阮会当有一个清气的心来到你的面头前来敲找你。你确实要来显明你家己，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
我今仔日有用话甲福气，死甲在下摆列伫你的面前，我用生死祝福咒诅摆列伫你的面前，所以你就经活命，互你甲你好的拢会活的。请咱即时咱教临时学了上帝，圣诗246首，请咱起立来吟。真济，这时请咱恭敬来祈祷。创造宇宙万物、全人类的主宰、大权的阿爸的上帝，求阮的正经儿伫成个主日，组织你的圣殿，要献上阮的懊恼甲感谢。因为阮伫地面上所有一切，拢是对主白白领受。这是何等大的恩典甲福分！愿一生拢跟对主，照主的教示去行。
希望阮受拣选、受洗归入主的家庭，成做主的囝儿。抑阁希望阮信，却无够坚定，无好的所行，也无教业的疼心，反正时常陷入罪恶的引诱。主啊，求你赦免阮所犯一切罪过，清去阮的心灵，互阮会当定心，阁行伫主你所爱阮行的道路。今年是双连教会设教110周年，我们感谢上帝恩典，伫每一个世代为双连教会差派传教者，甲历代热心服侍信徒，为福音的缘故付出最多的牺牲甲奉献，互双连教会传教的使命甲意向会当代代传承。阮除了用欢喜感恩的心来庆祝设教110周年，更加着思考双连教会对上帝国、对正教会以及对台湾这块土地甲人民所着承担的使命甲责任。感谢主，昨日新兴国中举办的社区园游会，伫阮正当工的努力甲规划下面，所有的活动拢超出阮所想、阮所求的，拢会当顺利来完成。阮满心感谢主。第3月初5，全教会约有800人要到双连安养中心3指分堂举行110周年感恩礼拜，以及双连培育中心启用的剪彩仪式。求主保守带领，互迄天所有的行程拢会当顺利来进行。2月初6，伫土耳其甲叙利亚的边境地区发生100年来的大地震。自上非常重大的灾难，无法度估计有偌侪家庭因为安尼来破碎，死亡的人数也超过2万人。求主施落大怜悯，互救难的工作会当顺利进行，也安慰遐个失去家庭甲亲人忧伤的心灵。互受难地区得到世界各国的援助，会当早日开始重建家园的工程。主啊，这是我们为阮的主任牧师、蔡牧师来恳求，求主你施落恩典甲伊的灵，互你完成治疗过程了，会当有好好的休息，会当紧紧恢复健康，回来阮的教会甲阮三甲来敬拜。阮中间有兄弟姊妹身体欠安，心内忧伤，或者是拄着困难的，求主怜悯医治，互因充满主的安慰，对主领受教育的信心甲快乐。阮的祈祷无够完全，我们用主所教示阮的主祷文祈祷。天父爸，愿你的名是。这时，请咱来交读启应文，伫圣诗后面37页，启应文24，还是诗篇119篇。所行完全尊叹耶和华的律法的，遵守伊干净的话，专心找伊的。少年人就用什么来清起伊的所行？我专心找你，求你唔通互我迷路离开你的诫命。
求你开我的目睭，我的心神因为忧苦来消扬。求你予我离开奸诈的路，求你予我的目睭越走无看虚假。你的话将我救活，我有受苦是做我的利益。我若毋是欢喜你的律法，我听受你的律法到怎样啊？你的话做我脚前的灯。你的话一个开帖就发出光，你的公义是永远的公义。下面学老，咱要请迦南诗班，因为学老的诗歌是上帝疼痛赢过一切。
归于天父上帝。这时，请咱来共读圣经。记载的新约马太福音第5章21节到37节，现代中文译本第8页，台语汉译本第5页。我用现代英文译本来读。21节，恁听过古早人捌受禁戒，毋通杀人，杀人的应该受审判。但是我甲恁讲。兄弟来生气的，也应该受审判。骂兄弟做废物的，就进法庭；骂兄弟做无路用的、含慢的，逃袂了地狱的火刑。因为安尼，你伫这段前爱献祭物互上帝的时，也是生气有兄弟对你不满，你就应该甲祭物留伫这段前，马上去甲和解，然后再转来将祭物献予上帝。假使有人要告你，将你诱上法庭，你就趁还未到法庭的进前甲和解。若无，等你进入法庭，伊就将你交法官，法官将你交法警。关入监狱，我甲恁讲，你就罪加，等到你缴清罚款的最后一元银。恁听过古早时代有安尼的教训讲，毋通奸淫。但是我甲恁讲，看见有人来生邪念的，已经伫伊的心内侮辱伊。29节，假使你的正目。互你犯罪，将伊挖出来，杀掉，损失身躯的一部分，比整个身体陷入地狱要好较多。假使你的正手互你犯罪，将伊斩落来，杀掉，损失机体的一部分，比整个身体落地狱要好较多。阁有安尼教训讲，囝若离某的，就爱写离婚书互伊。但是我甲恁讲，除非某不贞，丈夫袂使离伊。因为若是某搁嫁，伊等于互某犯了奸淫，娶伊的查甫人也算犯了奸淫。恁搁听过古早人的教训讲，毋通违背咒诅，伫主的面前所受的诅，就爱照安尼去行。但是我甲恁讲。恁根本就袂使咒詛，袂使指天咒詛，因为天是上帝的宝座；袂使指地咒詛，因为地是上帝的脚踏；也毋通指着耶路撒冷咒詛，因为伊是大君王的城；甚至毋通指着家己的头咒詛，因为你无法度互家己的一个头毛变乌，还是变白。37节。恁讲话是就讲是，毋是就讲毋是，搁加讲，拢是出自邪恶者的。圣经以上，愿主祝福照伊的话去行的人。今日的信息，咱要请咱本堂的连正祥牧师来甲咱传讲。伊所要分享的信息是听说、听讲，请咱恭敬来领受。伫讲道的大声，咱先做伙来祈祷。上主，我的避难所，我的救赎主啊，愿我的嘴所讲的合你的旨意，愿我的心所想的得到你接纳。阿门。今日大家平安，大家毋知影敢看过我？我是对去年9月开始，才来到双连教会来担任第4堂英语礼拜的关怀牧师。伫去年的10月的时阵，我捌有一摆机会来到第1、2、3堂的礼拜中间来向大家请安，甲自我介绍。
然后就有人讲，希望会当嘛听连牧师毋尔讲英语，吼，我伫第4堂吼是每一礼拜爱讲道，所以只有安尼一个月有一摆休困的时间吼，会当四界拍照吼，会当来到第1、2、3堂吼，来和大家分享。所以就有人想讲要听连牧师讲看觅，听伊讲台语吼，看讲有标准无？头先嘛已经讲了华语吼，看华语敢有好听无？所以就真欢喜有这个机会来和大家来分享。今仔日我所要讲到的题目是听讲吼，听然后讲吼，这是真趣味的一个字吼。我毋知影大家敢有意识到吼，咱每一工的生活吼，对起床开始吼，嘛就是真济听搁讲的这个过程。毋知影大家敢有听讲过英语牧区什物款的话？大家敢有听讲英语牧区安怎？大家拢真老热了，我即马是听袂到大家讲啥物吼。可能大家会讲英语牧区听讲吼，遐拢足困难的啦，遐礼拜我拢听无吼，所以我也是做台语礼拜就好。即种嘛是一种听讲吼，即种听讲是家己对家己讲我英语无好啦，所以我听无英语啦，我莫去做英语的礼拜，嘛是一种的听讲。我来到双连教会进前有一种的听讲安怎样听讲双连教会安怎互我印象真深。听讲我来到双连教会做牧师了后，就有人甲我讲。听讲恁遐每一礼拜开会中职会、小会拢爱开到足暗的，爱开到食暗顿的时阵有2个便当会当食安尼啦。伊是出于关心讲希望我伫遮毋知敢会适应袂一切敢拢好袂是我听会出来伊咧听讲咧讲遮个代志伊的后壁的意思是啥物咱拢有真侪即种会听讲，有诶即种听讲安那有诶时阵会足伤害人诶呢你若是听讲别人伫你诶背后讲你诶歹话你一定足生气诶。今仔日诶即个经文毋是我选诶伫第4堂诶英语诶礼拜咱迄边每一礼拜是照普世诶经课表伫敬拜。所以伫普世的教会真侪无共款的教会，即礼拜你若是去听一寡国外的英语的礼拜，无拄啊好，你嘛听到共款的一篇经文，无共款的牧师在讲出完全无共款的内容咱就算讲是伫教会的礼拜，咱嘛是一直咧进行即种的讲的过程。明明共款的一个经文，是安那听即个牧师讲就生做即个形听另外一个牧师讲就听起来敢若佫完全无共款的意思今仔日的经文中间，耶稣咧和伊的门徒咧做门徒的训练，伊是真有名的一段经文，是伊引带伊的门徒伫伊服侍的一开始迄个时阵伊才打迄个叫做啥？叫做初登场才打开始出来，伫即个社会顶悬走动，打出来服侍咱若是照今仔日的标准真侪人看到连牧师嘛是有一种听讲迄个牧师足少年的嘛是一种听讲我听到的是恁感觉讲足肯定足学老的但是即个牧师足少年毋知敢嘛有其他的意思我无清楚，但是。耶稣伊嘛是真少年的一个牧者伊伫30岁的时阵，照圣经所记载，开始出来服侍。伊伫真侪人军队伊四过行，所以伊就引带一群人去到山顶，伫马太福音的描写内面，伊和因教示然后甲因讲起上帝的律法伊伫迄个山顶看起来，伫马太福音的描写内面，检查亲像一个新的摩西共款。咱敢会记得伫旧约，摩西嘛是共款，去到山顶，只是摩西毋是家己上帝，摩西是对上帝遐领受10条诫，领受遐上帝的律法。
然后落山，然后把这个10条诫甲律法颁布给以色列人，然后吩咐因讲10条诫伫遮，上帝的律法甲话语伫遮，恁爱选择，恁要爱尊叹得到性命无，还是恁要爱无尊叹得到死亡？伫马太福音对耶稣的描写内面，嘛是真亲像摩西，只是即边耶稣毋是摩西对上帝遐领受律法，耶稣是安那？伊家己讲呢，伊家己解说呢，咱伫今仔日即个经文内面，咱一摆搁一摆看到即句话，讲恁有听见古早人捌对恁讲安怎安怎安怎，但是我甲恁讲安怎安怎。耶稣伊伫今仔日的经文中间，在做一个解说圣经的一个过程。事实上，咱要看嘛了解今仔日耶稣对这个圣经的解说，咱需要小可头前来读。咱需要先去看第5章的第17节，伫遐耶稣伊有对听讲伊安怎样来做一个自我的澄清。17节耶稣安尼讲：恁毋通叫是我来，是要废除律法甲先知。我来毋是要废除，是要成全。我毋知影当大家看到即句圣经的时阵，咱敢会去想象背后的背景，咧想象迄种的情形。伫我的想象中间，我会当真简单来想象，一定有人伫背后讲耶稣安那迄个耶稣伊就是来废除上帝的律法的啦。伊就是来废除遐个先知的册内面所讲的话，一定是有人伫后壁咧安尼咧讲耶稣。咱敢有法度想象咱的耶稣受到诽谤？我毋知影大家敢有法度想象？咱通常对咱家己受到别人的诽谤，还是讲咱家己被别人讲歹话，咱感觉真生气。但是耶稣敢会互人讲歹话？其实嘛会呢。有真侪对耶稣听伊讲道了的人，因讲即个耶稣袂使啦，伊来废除律法甲先知。耶稣伊需要家己自我先澄清，讲莫想讲我来是要废除律法甲先知，我毋是要废除这个旧约摩西的经典，佮有先知的册，我来是要成全这个经文真正的意涵。安尼，咱的问题就会问讲：到底同一个经文，到底同一本圣经，遮尔侪无共款的解说，安怎样做，咱才无废除上帝的律法，反倒是咧成全上帝的话语？今仔日，即个耶稣讲：恁敢有听过古早人安尼讲？但是我安怎讲？是对咱今仔日所有跟对耶稣基督的人一个真好的提醒。咱就算讲伫今仔日，咱也需要继续做这件代志。事实上，我毋知影大家敢有想象，伫咱教会前110周年社区的园游会，咱就是咧做这件代志。咱去到新生的国中，伫遐内面，咱有足侪无共款的摊位，属伫双联教会，也是属伫即个社区，真侪无共款的团体、委员会、学校，拢伫遐来社区，也是来参加的人，伫介绍咱的事工，介绍咱伫即个社会所做、所伫意的代志。可能其他的人来参加的时阵，也是讲遮个市议员，所有社区的人，因会讲，听讲教会是安怎？但是当因家己亲目来看，可能因离开的时阵，因有一个无共款的讲法。伊讲虽然听讲迄个教会拢安怎，但是因为我即马亲目看到，我来参加双联教会社区委员会、社区的即个活动，我回去了，我带来一个无共款的信息。咱每一个人每一日嘛是拢伫即种的情形。耶稣伊伫遮有做一点示范
我感觉会当真做咱的一个重要的参考。耶稣讲，恁捌听过古早人受到禁戒，袂通杀人，杀人应该受审判。咱拢真熟，这个是记载伫旧约圣经的10条戒的其中的一条戒。我伫读神学院的时阵，印象真深。10条戒是信徒拢真会晓背，真熟的上帝的律法，咱会安尼讲。但是每一条戒，就算讲亲像这条讲袂通杀人，其实拢会当写出一本册。若是叫10个无共款的学者来写，可能就写出10本册。恁讲是安怎有遮侪话通好讲？因为共款一个上帝活我的活命的话语，需要伫无共款的时代、无共款的处境，每一个人所拄着无共款的问题的中间来实践。耶稣伫遮解说，古早人捌受禁戒，袂通杀人。但是我甲恁讲，当耶稣讲，但是我甲恁讲的时阵，伊开始解说，这个旧约看起来真简单，4个字，唔通杀人的律法，到底伫迄个时代，耶稣迄个时代，伊所军队这个门徒的关心中间是虾米款的意思？耶稣讲，恁，但是我甲恁讲，恁若是兄弟发生气。嘛是应该受审判。你若是讲兄弟姊妹，这什么废物、蠢东西，这拢真歹去翻译的物件。你可能讲啊，我也无讲废物，我也无讲蠢东西，我也无讲这几字。但是重要的是迄几字吗？毋是，重要的是咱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当咱讲出一句话的时阵，咱讲的话会当安怎？咱讲的话有可能会互一个人得到性命、得到活命、得到起造。咱讲出来讲一句话，嘛有可能互人安怎得到死亡、头累累。咱拢真清楚知影，当人伫咱的后壁讲一款话的时阵，会对咱造成偌尼大的影响。特别我家己的一个真深的体会。通常是咱家己的父母，的一句话，你像讲咱每一工拢讲足侪无共款的话，但是常常是一个无意中不小心讲出来的一句话，佮有迄句话背后所代表你对我的看法是啥物？通常迄个会真做其他的人真重的一个重担，今日听到爸爸妈妈的一个肯定，可能得到真大的快乐，唔管什么款的挑战，愿意继续向前行。若是得到爸爸妈妈的一个好认，伊所伫意的一切代志，伊忽然发现，伊所拥有的一切物件，拢完全无价值。咱拢会受到人的话语一句话来得到起造，得到活命，还是得到拆毁，亲像随风抑阁会当呼气。但是，亲像一个死的人，耶稣讲，袂当杀人，毋是只是伫律法顶面，袂当杀人，嘛是显现伫咱的关系的中间，咱的听甲咱的讲的中间，咱到底是伫起造人，互人得到活命、高举，还是咱是咧拆毁？耶稣佫继续解说，这个真困难，讲若是咧献祭互上帝的时阵，你若是想起你和兄弟之间有任何的不满，你应该爱先和兄弟姊妹和解，然后才转来敬拜上帝。敬拜上帝毋是只是咱个人和上帝之间的关系，咱和兄弟姊妹之间的关系，嘛会影响咱对上帝的敬拜。你讲本来才4字尔，袂通杀人。然后耶稣伫伊的解说的中间，伊将这个律法的真正的意涵撒甲搁较远。这个是耶稣伊在自我解说的一个过程。你讲，随便我看起来，伫别人的目睭中看起来，我检查敢若咧拆毁律法，我检查咧甲别人讲，上帝律法无拄是安尼，但是我甲恁讲安那安那。
但是事实上，耶稣伊是咧成全上帝的律法，伊是咧起造生命，伊是咧互上帝的律法的真正意涵会当得到荣耀。所以伊讲吼，若是有人要控告你，伫上法庭的进前，你着先和伊和解，免伫到伫迄个时阵的时，就已经袂赴。耶稣继续解说讲：恁捌听过古早人有安尼讲，袂通行奸淫。但是我甲恁讲，讲一个方式，听讲有安怎？但是我甲恁讲，袂通行奸淫。但是耶稣讲啥？看见妇女心中所想的，就已经和伊有关。耶稣伫遮其实伊是拆毁旧约的律法，还是伊是实践旧约的律法？咱若是搁一遍看旧约的圣经，咱会知影，行奸淫毋是只是男女性方面的代志，就算讲是伫旧约的内面，行奸淫嘛是关系敢有忠诚的关系。当咱人和上帝有忠诚的关系，咱无只有敬拜上帝，搁煞去敬拜其他的神明，迄个伫旧约中间嘛是算做是一种行奸淫。耶稣伫遮讲，重要的是伫咱的内心所想，所以耶稣将遮个律法拢套转来到内心，搁较进一步。伊讲，若是你的正目，互你犯罪挖出来，失去身体的一部分，比起规个身躯含落地狱搁较好。若是你的正手，互你犯罪，甲伊ฮ็落来，失去肢体的一部分，比规个身体落地狱好搁较济。伊伫遮咧讲的是啥？伊伫遮讲的是，毋是只有行奸淫，搁较重要的是，咱需要注目，咱的目睭是安怎看，咱的手是安怎做。当咱进一步行出去，来其他的人讲起任何的话的时阵，咱需要亲像耶稣同款，注意咱所讲的话到底是伫起造，也是伫拆毁。搁有即款的教训讲，即个嘛显示伫旧约的时代，遮犹太的律比，因真正真注意关系圣经的经文，详细讨论到底伊的意涵甲实践是要安怎做。我家己过去的经验，有真侪引带少年人读圣经的即种的经验。即摆的少年人，咱可能会有一种概念，讲因无啥爱来教会，查经班对因来讲真困难。但是伫我的经验中间，少年人和咱的长辈同款，咱拢需要听见上帝话语的奇妙，咱拢需要知影上帝的话语到底伫咱的生命中间的迄个溃力甲实践的来源是啥物？所以，阮用一寡时间陪伴遮个少年人读圣经，咱特别重视鼓励因真正甲圣经拍开，为着家己来读，毋是听牧师讲，毋是搁来参加一个查经班，一个真有名的讲师听伊安怎讲，毋是。耶稣伫遮嘛是鼓励咱，圣经安怎样讲，咱需要搁问进一步。听讲圣经安怎讲，但是咱安怎讲？听讲圣经有安尼记载，但是到底咱要安怎样解说甲实践？咱要安怎样将圣经摕互即个时代的人，互因感觉到上帝的话语抑阁是活活的，毋是古早人捌有安尼讲，迄个古早的话语。耶稣继续讲，恁有听见古早人的教训讲，毋通违背咱所咒詛的话。伫主面前所发的这个咒詛，咱需要去行。但是我甲恁讲，恁根本袂通咒詛。耶稣进一步，这个律法的要求，律法的要求是讲，咱若是有一个契约的关系，咱伫这个咒詛的中间。
咱需要来实行。但是耶稣进一步讲，毋是只有在咒詛的时阵，咱需要好好啊讲话。咱伫每一日的生活中间，咱伫和咱的好朋友伫开讲、伫讲起遮个教会的代志、社会的代志的时阵，就算讲伫迄个时阵，咱所讲的话嘛共款，需要遵照上帝的心意。所以耶稣讲，你毋通指天、指地、指耶路撒冷，还是指家己的头壳，因为恁无权柄管过遮的一切。重要的是，无论你所讲的一切话，是就讲是，毋是就讲毋是。若是搁加讲，就是出自邪恶者。伫遮的时阵，我家己读到这个圣经，我会产生一个问题：加讲的就是出自邪恶者。但是耶稣，你头阵啊，毋是已经解说遮侪圣经？无拄拄你头阵啊所讲的，嘛是一种加讲吗？圣经毋是讲毋通杀人，安尼无够吗？是安怎佫需要加解说呢？所以加讲是安怎？加讲是有一种的必要，加讲是一种实践，是一种追求。到底迄个真理的意涵是啥物？总是伫即个加讲的过程，咱需要注意的是，当咱加讲的遮个，咱到底是互人得到帮赞，软正的得到起造，还是咱是伫拆伙，咱是互上帝的律法得到拆除？耶稣解说遮个旧约的律法，伊将遮个简单的律法塞搁较进一步，注重人和人之间的和解，人和上帝之间的关系。耶稣讲，伊来毋是要废除律法，反正是要成全律法真正的意涵。所以咱今仔日，其实咱会当嘛有即种的勇气来跟对耶稣安怎样解说圣经。咱看见，就算讲是伫耶稣的时代，旧约的经文嘛，毋是只有一种的解说的方式。耶稣向咱显现，遮个犹太的律比，遮个经学教师，遮个法利赛派的人，嘛无需要是权柄者。其实咱每一人的喙，当咱在做决定，当咱和其他的亲朋好友咧开讲。若是对少年人来讲，伫遮个社群的媒体顶悬来发文等等，遮拢是有气力，遮拢是会当见证上帝、起造上帝话语的一个机会。但是反倒转，咱嘛会当选择用咱的关系来互人受到压制，无法度得到自由。圣经毋是只有一种解说的方式，所以咱需要真有勇气，伫新的时代内面来问，即马新的时代的人，伊所关切、伊所关心的议题是啥物？咱袂当永远亲像即个经文所讲，古早人捌安尼讲，咱需要问讲，现在的人因到底关心的是啥物？耶稣伊所推荐的即种福音、上帝国的实现。佮安怎样会当对咱即个时代所在关心的议题讲话？咱基督徒无应该惊即个时代的挑战，反正应该亲像耶稣所讲的，咱的义一定爱胜过文士甲法利赛派人的义，咱才有法度来行耶稣所咧咱显示的一个道路。伫宗教改革的时阵。咱的宗教改革的前辈马丁路德，佮有加尔文，有用这种的方式来了解耶稣伫今仔日的经文中间所提出的这种的天国的律法。因的解说是安尼，因讲耶稣伫遮将旧约的圣经佮进一步塞到人的内心，塞到人和人之间的互动，伊替旧约的律法。设定了一个真悬的标准，迄个真悬的标准，悬到什么程度？悬到咱人其实无法度，嘛无有气力来达成，所以咱只会当倚靠主耶稣基督的救恩，
跟随伊来行。伫即个过程中间，咱今仔日当咱的教会在庆祝110周年，咱嘛会是一个真好的机会，不断来反省咱的前辈，遮个古早的人，捌留落来，什么叫做常年教会的精神？咱今仔日抑阁要安怎样讲出新的话语，讲咱捌听过的古早有人安尼讲，但是今仔日咱军队耶稣基督伫新的时代，嘛是要有新的实践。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耶稣，你是阮的模范，阁有阮的老师。你大有权柄，你所解说的旧约圣经，含遮的法利赛派经学教师无共款，有对上帝遐来的困难。因为你所解说的律法，毋是互人得到压制、无自由，反倒是互人的性命得到起造、得到高举甲帮赞。主愿你帮助阮伫今仔日的时代中间，阮要求继续安尼来高举你的话语。阮要求透过阮的宣教，透过阮的一言一行，伫阮的日常生活中间，做伙起造上帝的话，做伙互上帝的话语得到成全。愿安尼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于是，请咱起立来念新圣诗71首，以读世界真光的酒报第4页。咱起立来念。
会红的先来做一个简单的报告。今仔日伫咱招报内面有一个奉献地，是要特别为着2月初6伫土耳其叙利亚边界有发生规模7.8到7.5的强烈的地震，已经造成超过2万人死亡，甲严重建物财产的损害，真需要各界来提供援助。所以，呼吁咱兄弟姊妹共同来带祷关心，透过今仔日招报内面所业的奉献地来奉献，来协助受灾的得到好的照顾，早日会当渡过难关。这时，请咱备办心来奉献。来做奉献的感谢。现在主王感谢你，感谢你丰盛的赏赐，阮入不即上，万无地狱欠缺。我来求主你用圣神，关爱阮每一个人的心上，互阮会当成做主通用的器具。这是阮奉献淡薄金钱，也为了土耳其、叙利亚受地震，造成侪人丧失性命、财产受损失的，愿奉献阮的金钱，求主你保守、安慰所有受灾难的心灵，后因为早一日会当渡过难关。愿安尼恳求，咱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Amen.
真侪，这是我来报告。本周的特别事工，今日礼拜了后，咱要20楼要召开2022年度定期会员好会，请咱在座的会员会当留落来参加。设到110周年研讨会事工，咱伫设到110周年这年中间，咱有要就现今各教会所面临的问题，要举办4场的专题研讨会。期待正教会让同齐来研讨，共同来面对，彼此同工，彼此服侍。第一场的题目是挽救儿少，看如何门信流失儿少同工。时间是定伫3月11日，咱邀请葛兆新牧师甲庄信仁牧师，因要来做专题演讲甲分享。咱若要报名的，咱请咱家己来看报名方式。具体关怀，本会会友郑德贵兄弟伫2月初5安孝主怀，要伫2月20日早起7点半伫第2殡仪馆真爱3-4举行一点火化礼拜。下晡3点半要伫本会7楼礼拜堂举行告别礼拜，请兄弟姊妹代祷，愿上帝安慰为主。本会会友陈林明慧姊妹伫1月30安孝主怀，要定伫2月25早起10点半伫第2殡仪馆至真一厅要举行一点告别礼拜，请兄弟关心代祷，愿上帝安慰为主。吴伯忠委员会的事工，是关系咱台语罗马字甲台湾的合班，咱拢总过3月初4到6月24要开14堂的课，请来踊跃来参加。咱有真好的讲师主要是要透过台湾闽南语罗马拼音来认捌本土文化，来当用白话字甲台语文来写来读。探讨艺术、语言、教学等等的议题，要报名的，咱请教会的4分干事，也是用线顶来报名。报告以上，咱下面要请牧师来欢迎来宾，甲做牧养代祷。伫遮代表教会要特别欢迎头一遍来到咱教会中间的新朋友我这名单第一位有陈万益先生，唔知影好，感谢欢迎真欢迎，请坐。第二个是林秀芬姊妹，真欢迎。第三个是姐弟佩金跟向博。刚有伫遮欢迎。咱教会礼拜结束了后，伫外口有贵宾室有同工要和大家来进一步认捌请留步参加。这时咱做伙来做一个牧养的祈祷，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阮的心特别和多年前遐的灾民做伙三甲伫地。台湾嘛是一个充满地动的所在，阮真清楚，即种的大地动需要复原，佮特别需要心灵的行向中间的重新起造，是一个真长的过程。主，阮恳求你，互世界各国或者的援助，毋尔只有一时，反倒互遮的灾民家属。各受惊吓的人的心，会当得到对你遐来真正的帮赞，会当有长期的一个复原。主，阮嘛特别为着阮的教会110周年的各种的事工抑阁在进展，特别感谢你，互阮昨有真丰富、真好的天气，有真侪结连。真侪彼此的分享，祝愿你，互阮的教会伫社区所做的一切工，会当得到你的祝福，
无正做地教空空。主恳求你，互阮的教会伫新的时代中间，嘛当用新的方式，继续对即个时代宣扬你的大福音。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免。请咱起立来念圣诗54首，同心阿罗天父。请咱念第2首甲第4首就好。需要请第5首人做祝福祈祷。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佮有圣神的交通，含正大家三角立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密岛社温恭受车恳。礼拜结束了后，马上要召开会员合会，请在座的会员留步来参加。